Welcome to 安详禅 Podcast. Why does the 黄帝内经 say that all diseases are caused by the mind? Let's listen to Master 根云's teachings.你心里不安详，你的内分泌它就不正常，不正常这人就很偏，就失掉健康，失掉了身体健康，也失掉了心理健康，与所烦恼同生。我们了解这一点就知道正受非常重要。正受是什么呢？我们用现在的话来讲就是安详，而正受的条件呢，就是要安。说静而后能安，安而后能虑，虑而后能得。你心不安，没有办法吉祥，不能感召吉祥，不能感召祥和。心安就是心安，要如何能获得呢？心安无愧。反过来说，无愧则心安。我们做每件事都是有愧，心不会安。假如一个人做事有愧而又能心安的话，很可怕，那就是阿斯拉阿修罗，那就一禅即断佛种性，就是佛在面前他也得不到安详，那就一禅即断佛种性，不具佛性。因为这个基本的观念是这个样子，所以我们常常会说错话。我们叫人修行，扬弃一切道理，不产生任何疑问，只管保持安详。安详是理，安详也是事，理事不二，这是安详。这个对不对？对。如果你整个的安详，那已经很安详。人家问宇宙从哪里来，宇宙的素材是什么，人的本来面目是什么，你都不知道。你可以不说，但是你不可以不知道，不知道就是无明，是学禅呢最难的，也是最容易的。最容易秒秒正受，一生活在安详里，这个容易啊，很容易。只要你不胡思乱想，只要你保证，只要你管带，稍微留意那么一点点，那你就安详了。这是很容易，但是很难。所以安详要同底脱落。我们同底不脱落也有安详，那就是说没有通没有透，有限的安详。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就是自利，不能利他。要想利他的话，不但安详，而且安详太多，多到同底脱落，同底脱落什么都没有了。所以安详禅呢，是理事不二的，解行相应的，无我一如的，它是一个当下这个不二法门。但是每个人的根器不一样，上上根器从安详理事不二，安详的理是个什么理，你要搞清楚。安详的事要人格化、性格化，不是说一会儿有安详一会儿没有安详，那不叫人格化。所以我们第一次说法就讲说，佛法最核心的诸宗共的说，不管你是哪一宗，你必须要有禅，你没有禅那不是佛法吗？你可以建立许多宗，但是那与佛法无关。佛法就是禅，禅就是佛法，佛法就是成佛的方法。你用这个方法可以成佛，你要找道理禅，道理的老祖宗，不是说没有道理，它是一切道理的老祖宗，没有它一切道理不能发生，一切学问不能建立，因为没有基础。所以禅是极为容易而又极难的。所以我们既然是把它通俗的讲说禅，所以一个是正受，一个是正见。刚才我们专门讲正受是很容易的，
假如要加上政见，那不是十年八年，没有办法很圆。聪明人有个十年八年，你看这个人顿悟了，顿悟了，他什么都知道，这个很快吗？一秒钟，你要知道一秒钟不错，悟是在那一秒钟，可是下的功夫呢，就不止十年二十年，也不止一生两生三生，他许多的时间累积到那个瞬间，不错，一个绳子吊在房梁上，我们不断的用绑个箩筐不断加东西，但是绳子断只是一两秒钟，但是加东西的时间是很长的。天下没有不劳而获的事，也没有不耕耘只收获，不努力只成功，不付出只获得，没这个事儿。说如果你只有正受没有正见，那叫死水里藏龙，死水里的龙不能通到大海，也不能兴风作浪，也不能这个行云下雨。什么是活水龙呢？啊，正见正受二者兼具，有两个翅膀它是能飞，你光有正受，你在地下慢慢走。这也就是说，禅虽然是顿法，但是它要分到根，因根基不同而修行的境界、修行的果位，它都不大一样。尽管听的是一样的法，每个人的体会不一样。所以我们要学禅，我为什么首先开场要讲这个话呢？如果我们不了解什么是禅，那我们很对不起安详禅。关于安详禅与祖师禅、如来禅，我们在大陆上讲得很清楚，他们因为有人这么问，所以我们这么讲，而且我们在禅刊里也登出来，各位有时间可以看一看。A true practitioner of Chan must have two wings, genuine view and genuine perception. They require a long-term commitment to develop and verify. Thank you for watching this video. Remember to follow us for more podcasts. Thank you.